就有吗？你有传给我那一张吗？好像没有，那个又新的。他讲我每天传啊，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讲。我很想去找他们家人讲啊，可是想说算了，先不要。所以你他为什么要这样做？不知道。不知道啊。就几月几号开始传的？三月十二号。然后我们还是我老婆一开始跟我讲的时候，我想算了，哎，不是啥，跟变态变超无没差别。后面一直传啊传，又加文字，然后还有影片，然后就、傻眼。啊，所以你们有报案联单还是什么之类的？有他、那个、已经构成恐吓了，就会对，这是恐吓没有错啊，报一笔恐吓啊，多对可以多加一笔过告恐吓啊。所以你觉得你看完之后感受怎么样？他就不敢回家睡啊，不敢回家住啊。啊，我们还有我儿子又八个月而已，那他就说要住他们家，不敢回我们家住啊。然后他前天昨天还误还故意还跑来我家说啊你也去台北啊不在里面啊不啊、我说我们就我已经很想打他了他但他为什么会这样啊我不知道。